在很久很久之前，有个很穷的小朋友叫马良，因为他很喜欢画画，可惜的是他连一支画笔都没有。每一日他都用地上的枯枝用心苦练。黑妈妈的山洞里面突然出现一道一道五彩光芒，来了一个揸住龙头棍的白胡须老人。他跟马良说，呵呵，你不用怕的，我为你带来了礼物。由这日开始，马良就用这支神笔为村里面的穷人画来快乐和希望。哪个农夫没有泥耙，他就画泥耙，哪个渔民没有渔网，他就画渔网给他。一个完整的故事又怎可以没有间隔的呢？所以这个贪官就捉住马良了。困住马良的围墙非常之高，他用神笔在高墙上面画了一把长梯，越过高墙逃出这个庄园。一日有人要马良画一幅飞鹤图，他本来是不画眼睛的嘛，一个不小心一滴墨水滴了去飞鹤的眼眶里面，飞鹤睁开眼睛扇动双翼，随即飞了上天空了。这一刻整个市镇轰动起上来了，贪心的皇帝下令将马良捉到他面前。马良一心只想拿回支神笔，就唯有扮答应他了。于是他立刻画了浩浩荡荡的大海，海中央有两座山，一座是闪闪发光的金山，一座是见到很多金银珠宝的宝山。哇，你们听不听到啊？他们要出发了。马良不停大笔大笔地画啲风，海浪澎湃，好像发了浪一样，好像一啲猛兽的巨浪大力地冲击着这个大龙船。没错啊，这艘大龙船的名字就叫做铁达尼号。